来厦门可以说不去鼓浪屿，但是岛内的这些景点一定要亲身去体验一趟。一、环岛路，厦门最美环海公路，边骑行边享受蓝天碧海。二、沙坡尾，这里的彩色小房子一定会吸引喜欢拍照的你。三、黄厝沙滩，这是值得你凌晨爬起来去看日出的点位，真的特别出片。四、中山路，有十分有特色的骑楼建筑，吃喝逛应有尽有。五、巴士，各种美食在这里都能找得到。六、集美学村，建筑充满了闽南文化气息，晚上开灯后美得突破一个层次。七、南普陀寺，在这里领略佛教文化，静守祈福。八、厦门大学，中国最美大学之一，关注我，还有更多打卡点分享。